your face to hear your voice and all to touch you is a dream come true. So I'm standing here with my hand held out, knowing that your love will never fade. I stand amazed without a doubt. I wanna hear your voice in the morning when I rise. Think I know I'm just a normal man, only made of sand, except when you're by my side. Will you love me, teach me, don't leave me, I pray. When I end, I'm thinking of the times, your hands in mine, together we'll stay. You made me better today than I was before. Now my heart can rest and I will search no more. You made me better today. My heart is waiting. 没问题，可以，我试一下。哎，还不够大力啊，要惩罚，要惩罚，对不对？爸爸妈妈，您放心，把微微交给我，我以后不会让他难过。那我会尽我所能的照顾他，是，然后不会让微微难过。两个互相扶持。啊，你们是我的有过之大未来，用来折返，你不要去管教他，不要管教他。两个人最主要是同心的。好。同心一起过幸福生活。Today made me better today.
亲爱的老婆，微微，其实能娶到你真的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。从一开始姐姐介绍你，我们认识啊，在可能那时候你真的是工作比较忙，我们的对话其实就是一直在讲工作上琐碎的事情。那好几次，我就觉得说，哎，我是不是出局了，没有机会了？因为，很少女生就是可能我们聊天，忽然就是聊得非常热络，但是忽然间就觉得，哎，我被不读不回了。男生就觉得说，被不读不回应该就是掰了 out 这样。那大概最长哦，有将近一个礼拜的不读不回。那后来才发现哦，原来是你那时候工作真的是压力很大啦，所以没办法这样子密集的去聊天培养感情这样。那后来你撑过了那一段时间，我们也渐渐热络起来，然后我们有相同的兴趣，一起喜欢去看科博馆看展，然后我们喜欢到处去玩，到处去玩水爬山等等的。那我会记得当初我在高美湿地跟你告白，以及在高美湿地跟你求婚，我当初所说的那些话，那其实我都会铭记在心中，我会尽我的本分去把它做到，让你成为世界上最美丽的新娘以及最幸福的老婆。恭喜恭喜，阿伯，恭喜！好，今天钱有打用啊！
咱今日的光临哈，感谢哈，大家有客气嘞哈。亲爱的老公，今天我们结婚了，很谢谢你这段时间的包容跟照顾。你最大的优点就是脾气很好，然后对比我的脾气不好，就更显得你有多珍贵。对，然后希望之后的日子我脾气可以改一改，不要让你每次都那么委屈。然后以后我们会一起牵手牵手，然后一起迈向更美好的未来。希望以后可以在台中看到你。好了，就让你们早点生小宝宝。好，祝福你们那个幸福美满，然后早生贵子。好，那就希望你们相亲下一不要吵架，吵架来我家找我很近。祝福你们赶快生小孩，祝福你们小孩长得又高又。